走妈妈的老路，让妈妈无路可走。Later， 来，佳倩，今天回来怎么家里这么安静啊？就是姥姥跟朋友在外面玩呢。嗯？告诉你，大姐今天肯定心情不好。咋弄的？她一回来就在那屋里看书，吃饭也不出来。这咋回事？我也不知道。在学校受欺负了吗？肯定不是。还能进来吗？我听妹妹说你今天回来心情不太好，物理没考好，考的砸了。物理没考好就难过了？哎，物理中考我70分呢，我预期再低也不能低于85吧。啊，没事，一次没考好，调整一下状态。我感觉你最近新开学，虽然说学习也不让我问，但是我觉得你压力挺大呀，天天唉声叹气的。一天到晚就是闷着头在这学习，你这样你哪能吃得消？不能给自己这么大的压力，知道吗？下学期我就9年级了，9年级离高考也就不到一年了，离中考就不到一年了，是不是特别有危机感？是啊，我毕竟我如果要考进一中的话，我的总成绩要在690以上，690的话，我数学就要在140以上，语文就要在130以上。嗯，125以上这样子，然后英语要考到110。那你现在语文、数学考了多少？语文127，数学150。你的数学考了150？对呀，啊，我也很从来没上过150。对，我满分耶！我找杨老师换了一杯奶茶。从3、4年级就不让我管了，都自己在学，我顶多就是给你洗洗脑。我天天告诉你要好好学习，知识改变命运，这个话确实记在心里了，但是也不要过于给自己压力太大。你要有压力是好事，有目标有梦想也是好事，但是你要学会解压。你看妈妈，妈妈天天压力也很大呀，生活压力，对不对？工作压力，我跑跑步呀，对吧？我娱乐娱乐，调整一下自己的心情啊，然后再朝着自己的目标去。你这天天唉声叹气的，班里怎么样跟你没有关系，老师怎么样跟你也没有关系，同学怎么样跟你也没有关系，你只要记住你自己的目标，你要学习，你别被外人影响，是不是？因为每个人的路子是不一样的，选择的路子也不一样，有的人他可能他就不想学习，但是你不学习能行吗？是不是？我可不想去职高。走妈妈的老路，让妈妈无路可走。我以前就是给人家砸衣服，做那个泳装，可辛苦可累了，你知道吗？人家说什么10年寒窗苦读为高考，对不对？这都不止10年了。中考是你的第一个人生的第一个阶段，相信你，妈妈相信你是可以的，知道吧？跟南瓜约好了，星期天带你们出去放放风，解解压。好啊，我们去。嗯，你想去哪？安康草原，蹦蹦床，蹦床的，蹦床和你蹦一下，流一下汗，是不是？可以啊，我给他约好了，后天去，后天早上，明天呢，你妹妹你们几个在家先把作业该写的写了，啊，有压力是好事，要学会解压，你知道吗？压力过头了，你这个人就像那个皮筋一样，你给他绷得太紧了，他绷他就会断掉了。开心一点，笑一笑。笑一笑，傻滚泥，这个傻滚泥，你看都由我搞了，你看是不是？嗯，以后长得肯定比我长得好看。弄点饭吃吧，你还没吃饭呢。嗯。